现在很多东西，无论是手机、平板还是 notebook， 都是用 PD 充电的规格。好处就是一条 PD 线加一只 PD 火牛，就基本上通用所有装置。不过并不是所有产品都用到 PD 充电，特别是平价或者旧款的 notebook 都仍然是用 DC 头。除了换个部机，还有没有方法令到他们都可以用到 PD 充电呢？有，就是靠这个 PD 诱骗器。想知道你怎么用，买之前又有什么要留意，看之前就记得 like 和 subscribe 我们啦。PD 诱骗器运作原理就是通过晶片去压 PD 火牛，令输出对象不是 Type-C 都照样供电，而供电规格就仍然基于 PD 的标准，最高去到 20V5A 大约 100W。 不过这类 PD 诱骗器都会有列出可承受的功耗，一般来讲就会有 65W 和 100W。 如果这部 notebook 或者其他装置都在这个 range 里面，那理论上就可以用到。不过 PD 诱骗器始终都是非官方的充电方式，所以选择用的话就要自行承担风险。而目前买到的 PD 诱骗器就大致分为两种，第一种是 Type-C 转头形式，好处是你可以用到自己的 Type-C 线，确保到线材的品质，但缺点是你要清楚 DC 头的尺寸，如果不是就会好像蛇叔之前那样度错了，要再买第二次才合用。第二种就是 DC 头转上转，好处是它可能会跟齐所有转头给你，但缺点是线材质素就成疑。另外蛇叔还在淘宝买一条声称自己支援 PD3.1 135W 规格的线。至于使用方法就很简单，只要将这个 PD 诱骗器连上 Type-C 或者专用线，如果 notebook 可以正常充电，充电 logo 不会突然闪下闪下，就算是成功。不过用在一般文书 notebook 并不是今条片的重点，因为就连蛇叔都想知道这些 PD 诱骗器可不可以用在 gaming notebook 上，因为就连我自己都不太喜欢每次带这么大只牛出街。不过要知道 gaming notebook 的火牛普遍都是 100W 以上，所以这些 PD 诱骗器得 PD3.0 100W 其实是不足规格。不过如果照用的话又会有什么后果呢？我目前手上就有四部 gaming notebook 可以试，分别就是 Acer、Dell、Lenovo 和自己的台 MSI。 初步测试 Acer 无论是开定是关机，供电都不太稳定，Dell 就会出警告说你用不啱规格的火牛，而且还会拒绝为电池充电，但它就仍然被你降至 30W 继续使用。 Lenovo 就会同样发出火牛不啱规格的警告，只有关机的状态才可以用来充电，而 MSI GF63 就没有发出任何警告，而且还可以边充边用。以上的结果就只是基于 PD 诱骗器，用在不同 notebook 会有什么反应就并不代表 notebook 有什么问题，所以目前来讲就只有蛇叔自己部 MSI GF63 可以勉强用到。不过由原装 120W 火牛降至 PD100W 完全没有代价就肯定是呃你，如果你乜都没 set 就这样用 PD 诱骗器，那你就可能会有以下的情况。第一就是光会不停闪，第二就是充电 icon 可能会闪闪下。见到以上的情况大家就不用那么害怕，因为这个正正就是供电不足的情况。那有什么方法可以压低用电量去符合 PD100W 呢？最简单的方法就用厂方提供的情景模式，因为每个模式其实都会对 CPU 功耗上限作出调整，变相就可以降低整台 notebook 的用电量。蛇叔就试试这么多个模式，当中就只有安静和电池模式才可以维持 PD 诱骗器稳定充电。当然只是闲置充到电就梗系不收货，所以接着我们就会试试用 PD 诱骗器的期间执行游戏。第一款就试试轻便一点的 Diablo 4，可以见到锁定 60fps 低画质的前提，游戏期间都算稳定顺畅，没什么特别的异样。第二款就试试 GPU 用量较高的 Cyberpunk 2077，可以见到 1080p 低画质的 preset， 安静模式就会录得 73fps， 电池模式就会录得 58fps。 如果用安静模式对比最高效能模式，游戏表现就会相差大约 15% 左右，不过就仍然在 60fps 标准以上。最后一个测试就会在 Premiere Pro 里面 export 影片，虽然在头先的测试里面安静模式基本上都稳行，但由于 Premiere Pro 可能 CPU、GPU 使用率都偏高，所以 export 期间都会间中有一下降频的情况，而电池模式就是唯一可以通过所有的测试。除了这款 PD 诱骗器之外，
蛇叔都试埋头先介绍过嗰两款，结果喺特卖城买到嘅一款，同埋喺淘宝买到嘅 C135， 都可以喺安静模式通过 Cyberpunk 2077嘅测试。另外，蛇叔都试咗喺唔同嘅 PD 火牛用 PD 诱骗器，睇下会唔会有分别。几款嘅 PD 火牛里面 ，Pro Mini 嘅 GS200 输出都会比其他三款更稳定。特别如果喺部 MSI GF63 上面设定为平衡模式 ，Pro Mini GS200 就可以照常边用边充，但 GS240 PD3.1 就会出现充电唔稳定嘅情况，一定要降翻落安静模式先至正常。降低 notebook 功耗嘅方法仲有好多，例如将游戏嘅 FPS 锁定做60格。如果 RTX 40系列就可以启用埋 DLSS， 而我自己就会复杂啲，通过 BIOS 同埋软件去锁定 CPU 嘅速度上限。不过无论系咩方法都好，都要先接受 PD 诱骗器系会对效能造成影响。不过如果你坚持要最高嘅效能，咁我都系建议你带翻原装火牛出街就会比较好。最后，蛇叔都喺自己部 MSI GF63 上面用咗大约一个月 PD 诱骗器 ，so far 都冇咩问题发生。不过大家可能就会问，系咪所有 MSI notebook 都用到呢？呢个问题就连我都唔知道，但可以肯定用到嘅前提系要部 notebook 嘅配置功耗唔高。就以呢台 MSI GF63 12VE 为例 ，CPU 同埋 GPU 加埋就只有90-110W 左右，所以改用 PD3.0 100W 都仲可以勉强应付到。但系如果换成170W 或者230W 嘅高阶 model， 结果就会可能同其他品牌嘅结果一样，顶多只能关机充电。最后就要提醒大家，呢啲 PD 诱骗器就并唔系官方嘅充电方式，用嘅话就需要自行承担翻风险，轻则嘅话就会供电不足或者用唔到，重则嘅话就可能有机会会损坏装置。目前呢啲 PD 诱骗器就主要用喺 notebook 上面，万一买完翻嚟唔啱用，可唔可以用喺其他装置上面，例如 router 呢？蛇叔就建议唔好，因为呢啲 PD 诱骗器嘅输出规格就远超于佢原本嗰只火牛。万一 w a t s 唔啱，就好大机会会整坏你嘅装置，所以用之前都系要三思。好啦，今集嘅节目就到尾声，睇完你哋就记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翻我哋嘅 channel， 同埋揿翻新片提示嘅钟仔啦。